这是那个 Campfire 的泰坦轻量烽火炉。今天有带这种简单的木头，也有一些木炭。下面这是松明木引火。我今天采用2个小的松明木，一升就发炉发到现在。刚刚补了2个龙眼木下去哦，盘空空啊！哦，今天其实风没有很大，那个炉真的不错哦，爽欸！